都很酷样。有上过警专的历史了吗？不，上过警专的课了吗？目前是第一堂。我是说所有的课里面第一堂。之前已经有上了其他科，对不对？哪一科啊？数学跟英文，好，数学跟英文先，国文还没有开始。哦，了解了解。好 ，OK， 我自我介绍一下哈，那个，当然这不是我的本名啦哈，那小心，你知道出来走跳，补习班出来走跳都会取一个假名，为什么呢？这世界都是这样嘛，假假真真的，对不对哈？好像艺名一样哈。上面都有写我的名字哈。对啊，你会说老师你叫正点啊，你怎么长得一点都不正点？对了，我不正点，没有错哈，谁说拜拜啊？好，我刚听那个威凯哈，下面那位是威凯嘛？好，为什么？我就说那个他有说哈，班上这里8位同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少一位，他们说8位，有8个。那个哪一位是屏中的？就你是屏中的嘛哈，所以你有上过，你是自然组社会组，所以台湾史跟中国史的部分，上半册部分基本上你是有上到的。接下来还是有啦，但是老师就是挑鬼当鬼节点嘛，有无？好，应该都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要告诉各位一件事啊哈，史地是由我来负责，但是我要告诉各位一件事，就是说去年的警专才刚考完，好，那去年警专的学生有跟我讲，回报过来跟我讲，平均地理的分数大概都是这样以上。也就是说，它难不难？它不难，而且准备警专的学生绝大多数，大概有70%左右都是高职生。我再说一次，有70%都是高职生，那剩下30%，他可能就是他在挣扎当中，可能他是要考警专，或者是要考学测，或统测，就打一底下挣扎就对了啦。那绝大多数来讲都是高职生，所以你也不用担心说但是啊，我学一书啊，学遐济呢，人已经学遐久啊，我现在只学一点点而已。有没有听不懂台语的？我先说，先问一下，没有啦哈。然后人学遐济去啊，我只有学那么一点点，要怎样？要不要跟不跟得上人家？不用担心，可以的知识我都会在这2本里面给你们了，也不用担心。然后呢，接下来的部分上面，我会有一大堆的题目来给你们做。那历史的部分上面，我必须先讲了哈，历史的部分上面比较难，而且比较好找到复选题，基本上来讲统测都有。好，那有一些东西我们也会弄进去啦，就是说，因为警察在考试的部分上面呢，警专考试的部分上是有一点点的选修历史。这样听得懂哈？有选修历史的部分，当然也有选修地理的部分，我们也都把它弄进去了，所以你现在也不用太担心，不用太担心。但是这2个科目，如果说哪一科比较难，你们猜看哪一科比较难？现在我要上的这一科，因为平均分数大概能考这样就不错了，真的。古尼，然后就不是去年啦，今年应该算是今年5月初才考嘛，对不对？5月13号才考，是不是？好像是13号嘛，13号才考，所以这一科的部分上面比较啰嗦。那后面我们会有6次的复习，那6次的复习我不会再上课。再说一次，我不会再上课，我会所有都是题目，然后我们来做题目来干嘛？实战。我会叫你们哪里圈起来，哪里是关键字，你就给我抓出来，这样就对了。这样了不了解？好，那复选的部分，我会有比较特殊的方式告诉你们怎么应付。不要说你们高职生会害怕复选题啦，你问问屏中的学生就好了。你们平常都在做，也很少有复选题，对不对？因为要准备大学学测的话，基本上历史来讲还是以单选题为主。那警专都会告诉你说我们考的内容是以大学学测的范围。也就1、2、3、4册，那明白上是这样讲，其实跟我们一样没。第二个，复选题它强调一件事，就是它大概4个到5个选项，你去做分析。好，那
如果一般来讲，如果考那种下列何者为非，哪些是不对的？如果在复选题上面啊，这种的比较龟毛。为什么？因为何者为非的地方，它一定把你藏那种那个叫什么文字游戏。那这一块的部分上面呢，我们只能搭配着国文老师加强你的国文语文能力。因为有些老师他在出题目，真正公开天爱啦。不是说我们的国文逻辑不好，而是他的国文逻辑非常不好，这样了不了解我意思？所以如果遇到这种情形的话，我都当然尽人事听天命啦，但是你说老师啊，如果像这样讲的话怎么办？啊，我那复选题规拢讲古边怎？我先告诉你一件事复选题大概几分知道吗？复选题10题而已，大概30分，所以你单选题如果有办法答对的话，你就过啊。平均一科70分，你领过，这样听懂我意思了没有？平均一科70分，你若无过就对啊。我头壳读了后你坐，我就中外史地啦，中外历史、中外地理，你只要平均一科70分，其他科不讲了哦。我讲说你平均一科70分，你知道5科多少了？35万呢，你该过了啊。而且英文跟国文好像不止100分哦，好像不止100分，对不对？数学好像也不止吧？还是哪一科有加成啊？英文好像150，对不对？英文好像是150还是多少？所以我在另外一间警专班有遇过一个学生考416，他是比较特例的，他的历史考了80几。地理也考90几，那是没话讲的。但是你免惊，你就是咱豆豆甲读，慢慢念，然后这过程之中呢，我会定期的把警专的考古题咱们先丢上来，我们先从考古题下手，包含去年的，好不好？先从考古题下手，然后再加上 extension 的东西，就是那个延伸的东西，你不用怕。来，现在高职刚毕业的举手。毕业很久了，都毕业很久了，毕业多久了？现在才刚高3哦。啊，你呢？也是，你呢？水哦，你呢？你呢？也是，你啊？都高3哦。哇塞，你袂歹，好，安尼更加好。为什么知道吗？因为你们除了专业的部分上面要毕业要搞那些专业的部分上面之外，剩下的时间很闲，对不？好变化嘛听听看。如果你们觉得这边也不错，多拉点同学来。为什么？因为算是做功德啦。为什么说叫做功德？知道吗？不是做功德给我，是做功德给你同学。为什么？你今年一定要拼上。为什么？今年是缺额最多的。再说一次，今年缺额最多，但是还不一定。为什么知道吗？因为2件大事情。我们现在要考公职，第一件事情，你这个要很灵，不是这个鼻子要很灵。为什么叫鼻子很灵？你要秀风向。我先讲件事情，你可能要心里有一个界定，有一个准备存在。不过告诉各位一件事啦，不见得一定会成立啦。因为对你们而言，你们是刚进去而已，无所谓啦。你们反而爽，什么意思呢？公教人员的年金要开始砍了，但是砍一定砍谁？那些老不死的，已经在领18%的。你们知道什么叫18%吗？不知道？知道？来说说看。对，然后你知道怎样吗？银行定存有18%，领完就没了，是吗？不是，他给你200万的额度。你这200万存进去永远18%，听懂我意思了没有？听懂意思了没有？也就是说，你把那200万放在那里，他每年是不是有18%的利息？你就把那利息拿出来用，无所谓，反正就200万就放在那里。你放了500万，你看500万一年18%多少？如果你放1000万呢？1000万的18%多少？对啊，一年呢？你想想看，他已经60、70岁，他是要养老呢。你是不是要有个家伙他4颗星上将
他现在还活着哦。你们知不知道台湾现在最老的政治人物是谁？怎么不会有人讲李登辉？我刚刚就看到这位白色帅哥在讲李登辉，错，真的。你刚刚谁讲郝柏村的？举个手，你答对了。郝柏村95了啦，李登辉93啦。你知不知道郝柏村一个月领多少钱？啊呢？54万。95岁，他不是一脚在棺材，他几乎2脚都快在棺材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儿子那个郝小兵郝龙斌有没有？都60几了哎，他儿子都60几了哎，喵的，他现在还好想揍人哦，非常想揍人。对啊，那会砍他们，那砍他们的情况之下，一定会有很多警察、军警跟公教人员做什么事？提前退。我的建议啦，他的砍法应该是要用一种方法是最好。什么方法呢？就是说，怎么讲呢？把所有的，就像劳保年金一样，发一次就好，不要什么年金之类，不要一个月领多少一个月，不要，就是一口气退休金多少给你。那这种方法的话，你说老师你我可警察要冲啊？孩子们，你们有想过一件事？如果不改革的话，你们现在缴的公保的钱，你们是不是要缴警察公保？假设你们考上了，对不对？你是要缴公保，你缴公保的钱谁用？他们用，因为公保在109年一定会倒。